是吧？ 真没事。裘胭脂，近两日的刺客真的与你无关？我还想问你呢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刺客为何知道我们今日出宫，且会来这家酒肆？你怀疑我？那你又为何怀疑我呢？你回宫。 什么？刺杀陛下？姑姑，您能不能把这药帮我解了？要不然我浑身无力，什么都做不了。谢谢姑姑。近乎三日可解。还要三日？若非必要，这几日就不要出宫了。姑姑，那裘胭脂说。 并非他所为，你信吗？裘胭脂说的话，半个字都不能信。对，我也不信。很有可能是裘胭脂故意做的局，为了博取陛下的信任。恒安城全是他的耳目，怎会有人敢轻易的刺杀陛下，而嫁祸降旗营？所以，必是裘胭脂的迂回之计。 定是紫衣局自己唱的一出戏，以博取齐燕的信任。紫衣局虽是天子近侍，但齐燕却是靠着出卖先帝登上宝座。对于效忠先帝的程曦来说，齐燕是仇人。程曦将自己的侄女推出来当执剑人，再安排几场刺杀，让程若愚跟齐燕生死与共，建立感情。我要的不是推测，是证据。 就半点线索也寻不到吗？我们盘问了街上所有的人，他们都说跑进了一个巷子里。可那巷子明明是个死巷，藏不了人，也没有第二个出口。还有那些衣服刀具，查了半天，最后出自神采郡。公公要是知道了，肯定大怒。爹爹还不知道。他要是知道，你就惨了。 此事不是紫衣局所为。程若愚现在武功尽失，紫衣局就算想演戏，也不会选在此时，否则很容易露出破绽。没错，程心那条老狐狸不会如此冒失。所以是幕后之人在挑拨，他想做一件大事。什么大事？今天什么日子？2月初9。 距离2月15，爹爹的寿诞不远了。陛下，楚国公交代，他59岁寿诞不必大办，只需同陛下和几个亲近的大臣们喝杯酒就行。 还有，楚国公说了，这两年年纪大了，身子也健疲了，就特别想看年轻人好好表现。若能请紫衣局的姑娘们来跳上一支剑器舞。高公公，我们紫衣局乃天子近侍，若想要看歌舞的话，去找歌姬舞姬。石建人这话说的，当年公孙大娘何等人物？
不也得在千峰节时登台献艺吗？那可不一样，千峰节乃大新皇帝寿诞，岂能与家奴混为一谈？阿芝，在，还没有教你侄女说话吗？去回衣服，朕知道了，定会妥善准备，不让他扫兴。是。是你出的主意吧？高平是爹爹安排在陛下身边的人。你所说的话，每一个字，都会一五一十传到爹爹耳中。我既敢说，就不怕。你是不怕，可你为何不问问，你伯伯怕不怕？你姑姑怕不怕？陛下怕不怕？所以作为猎物知道该如何做了吗？实力不足时藏匿，在猎人力竭疲惫时一击而中。如果我是你，我会立刻去告诉程上公，让他好好准备寿宴时跳一支能让爹爹满意，也让陛下松一口气的舞。陛下，我去通知姑姑。好，我会准备的，你先回去吧。姑姑，您就没有别的办法吗？真的要为了燕奴跳舞啊？只要神才军权在裘子良手中一日，我们便没有别的选择。我什么时候才能恢复力气啊？还需两日。这种憋屈日子真是一天都忍不了，真是不知道陛下是怎么忍得了的。他不想死，只能忍。可是他是陛下，大兴天子，怎么能受制于燕奴呢？神才军那些将士呢？满朝文武百官呢？真是饱读诗书都饱读到哪里去了？就没有一个人挺身而出，振臂高呼吗？挺身而出、振臂高呼的将士和大臣们，都已经死了，死在了朝露之滨。殿下接下去要走的是一条罪人之路，无人理解，万民唾骂，甚至连至亲之人都会对你失望。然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不经历这些痛苦，你无法达成所愿。你要忍耐，比任何人都能忍耐。当你忍不下去时，就想想两个字：朝露。想一想陛下，想一想韩愈，想一想流血千里的恒安城，想一想老臣，我们付出了怎样的代价才换取了你的平安存活。殿下，你是我们最后的希望啊。
姑姑，想没想出什么别的办法？吩咐下去，准备排舞。要不然我们趁此机会，杀了邱子良。什么？我去献舞之际，趁他不备，杀了他，让他寿诞，便忌日。我们只有现在杀了他，他那些什么明线暗线、阴谋阳谋的，就全都没有用了。你杀了他，那你怎么办？以我一人之死，换天下长安，值。闭嘴！我千辛万苦救你回来，养育你到现在，难道是让你去送死的？姑姑，您别激动，我只是想为您复仇嘛。我不需要你报仇，你给我放弃这个念头，想都不许想。老老实实排舞去，只要拿回来不给了。啊，拿回来！哎，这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以为杀裘子良那么容易？他既敢来紫衣局，必定做了万全的打算。到时候你只会白白送了性命，还给了裘子良一个除掉紫衣局的大好机会。我知道了，真是一点长进都没有！滚下楼排舞去。去吧。长公，你消消气吧。好不容易将他培养到现在，藏到现在，他却要学荆轲去殉义。若不是鱼儿失忆了，定会明白你的苦心的。如果杀裘子良那么的容易，我当年又怎么会失手受伤？想除裘子良，只能靠天子之力，而让如今的陛下兴起斗志，只能……陛下要杀我，还和裘子良一起。这楚国公也真是的，非要在紫衣局办什么寿宴，还要我们这么、陛下驾到，跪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起来吧。谢陛下。进去吧。楚国公驾到。本宫身体不适，来迟了，还请陛下恕罪。
义父来的正是时候，请。怎么不见光王殿下？禀公公，光王殿下身体不适，无法前来，已派人将寿礼送到您的府上。那真是有点遗憾呢。有朕同群臣为义父贺寿，足够。哼哼。程上公，今日本宫要大开眼界，一睹紫衣局赫赫有名的剑气舞了。开始吧。这条小杂鱼跳得还真像那么回事，可惜空有架子，缺乏力。这丫头含章天挺，气韵自成，是个好苗子。可惜啊。可惜是紫衣局的人。那就看你的了啊，什么时候把紫衣局给弄到手？是。没事吧？我身穿软甲，无大碍。阿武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说，你是何人？为何刺杀大人？说，谁派你来的？you
陛下，大人，此女所为，奴并不知情，请交给奴审问，一定会彻查到底。哼，交给你？难不成你要杀人灭口？奴绝不会包庇凶手的，请您相信我，陛下。义父打算如何？交给掌旗人审吧。是。陛下，臣恳请同审此案。阿吾乃紫衣局宫女，今日她做出这种事，并将矛头直指陛下，此事非同小可。为了自证清白，为了严肃朝纲，恳请陛下，恳请楚国公大人，让臣同审此案。好，就酌请掌旗人与执剑人共审此案。鱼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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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陛下。呈上宫来了。奴失职，请陛下责罚。宴上行刺裘子良的舞姬名叫关武，入紫衣局已有八年，一直老实本分，实不知他竟是刺客。执剑人没事吧？鱼儿还在昏迷，他那是老毛病，没什么大碍。那就等他醒来之后再说吧。可是陛下，奴希望。程上公，你什么也做不了，回去吧。是。鱼儿，鱼儿，鱼儿，天都已经这么晚了，明日再审好不好啊？鱼儿，鱼儿，你才刚醒，手上的血也刚止住，你，我一定要去见阿武，我要问清楚。哎，鱼儿，鱼儿。哟，醒了，小杂鱼。禀掌旗人，刺客失血过多，用药勉强吊住了性命，但也不过是强弩之末。还能活多久？最多12个时辰。足够了。下去吧。是。那就速战速决，赶紧游行。不许去打城招。打？那多无趣。我知道很多有意思的刑法，保证这位刺客小姐有一说一。有二说，比如说取一种肉片得薄薄的，烤得香香的，问他问题，不回答就吃一瓶，还不答就再吃一瓶。什么肉？他自己的肉啊。哦，还有在他的伤口上涂上蜂蜜，然后引蚂蚁过来。畜生，我不会让你这么做的。这恐怕由不得你。
给他服下吧。那是什么？止疼丸，能令他暂缓痛楚，好好答话。陛下，陛下，朕来旁听，你们继续。是。阿武，今日我要是审不出幕后主谋，姑姑还有紫衣军全部都会被牵连，真的要这样做吗？我与你相识多年，你绝非是一个能被利益收买之人，所以你行刺楚国公只有一种可能，复仇，对不对？也不知鱼儿那边审问的怎么样了。亏我自负为人谨慎，却百密一疏，在关武身上栽了那么大的跟头。上公，他为什么要刺杀裘子良？这不重要。裘子良仇人满天下，想要他命的人多了。重要的是，他是紫衣局的人，要查关武，就会先查紫衣局。鱼儿跟关武是同一批进来的，他们查关武也就罢了，千万莫要查到鱼儿身上才好。奉长金人之命彻查关武行刺案，现在把关武以及紫衣局所有人员相关的手识、记账、户籍全都找出来，快！是。你与楚国公有何仇？阿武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找你啊。你这是？我在祭拜我爹。今天是令尊的忌日。是因为令尊？我昨夜见你偷偷祭拜，就觉得有点奇怪。你白天也是一副魂不守舍的模样。阿武，你若有什么冤屈，一定要说出来。陛下在此，他会为你做主的。祭拜他父亲的地方在哪儿？在紫衣局西边300步的一个偏殿。月儿，检查那个地方。是。走。是是。
陛下。郑禄是你的父亲。郑禄。郑禄是八年前跟陛下和公公作对死了的叛贼。我父亲不是叛贼。不是。不是，他不是。所以你是为父报仇，对吗？我父亲他是冤枉的，他没有叛乱，我们一家全被杀了，他真的是被冤枉的鱼儿。陛下，他已招供，是郑禄之后为报复仇而行刺楚国公，他御前喊冤，愿陛下能重审当年旧案，还无辜者清白。说完了。我父亲有没有罪你最清楚，成王败寇我只求速死，但愿你能为我父亲平反。放得下了。阿武朕成全你。你也说成王败寇，所以你有什么资格要求平反？此案已经查明，可以结案了。你们也可以放心回去，给楚国公一个满意的交代。为何由着他赴死，不重审旧案？叛贼与你，死有余辜。他说了，他父亲是枉死的。朕说，郑禄就是叛贼，而且当着朕的面行刺朝中重臣，不管什么理由。足以死千百次。程若愚，剑是什么？剑是凶器，杀人用的。身为朕的执剑人，下一次再有这种情况，该你出剑，立刻取刺客首级。起驾回宫。这个结局你满意吗？当年郑氏被灭门，郑武是如何逃出来的？又是谁帮他编造了假身份，竟能混进宫来？而他潜伏多年，为何这时迫不及待出来行刺？
以他的武功，当之定不能成功，为何还要白白送死？这些事情查不清，我不满意。郑禄是否无辜，毕竟是陈年旧事，容不得你我智慧，但郑武一案不能就此结束。你想怎么办？查。你干什么？我可是一片好心啊。人这一辈子啊，莫名其妙的生，憋屈窝囊的活，还经常惨不忍睹的死，所以呢，我就帮他们漂漂亮亮的去投胎，争取下辈子别再做人。做人不好吗？做人好不好，你心中自有答案。怎么回事？阿武是郑禄之女，她自尽了，陛下宣布结案。郑禄的女儿？他们说郑禄是叛党，可是我明明记得姑姑说过，当年昭禄之变死的全是忠臣，对不对？既然陛下已经宣布结案，那就到此为止，再追问下去没有意义。有意义。你想怎么样？你要帮郑禄平反不成？我要知道阿武背后的人是谁。8年前郑氏被灭门时，那个时候阿武只有12岁，他是如何逃过追杀，又是如何混入宫的？当街守时都太过天衣无缝，这不合理。你怀疑什么？我怀疑他背后有人，我怀疑有人逼他。只有找出这个人，才能算结案。陛下是坏人。100万匹绢，如此小人，竟受重用，全部拿下。是。站住！慢着，让他走。郑禄是被冤枉的，而冤枉他的人就是楚国公，还有陛下，对不对？昭禄之变后，
郑禄连同几个大臣想暗杀邱子良，却最终以失败而告终。邱子良大怒，将参与此事的大臣全部抄家灭族。陛下当时是邱子良的义子，受其重用，亲自抄了郑家，也因此先帝病逝后，邱子良扶他做了皇帝。我在保护的人就是这样的人，但这跟我们无关。紫衣局的使命就是保护君王，如今邱子良权势熏天，又处处逼迫陛下，是他咎由自取。鱼儿，证据纷争，无分对错，你只要记住，陛下姓齐，是正统，是天子。可他是暴君，是他逼阿乌一步一步走上绝路的。鱼儿，执剑人不要思考，不问对错，不理是非，帝王所指便是你剑尖所向。姑姑，执剑人的职责是保护君王，可我不只是执剑人，我还是程若愚。阿武是我的朋友，我要他漂漂亮亮。